第12集。李长寿拱了拱手，是我多言了。六公主殿下。宇文灵皱眉喊了一声。有秦玄雅看向趴在葫芦嘴上的九九，目光流露出了少许的请求。不碍事不碍事。九九仙人趴在葫芦嘴边摆了摆手。既然是你家的护卫，那就一起吧。一个刚成仙的大块头，在咱们手里也翻不起什么浪。这个大块头，去葫芦后面坐着吧，稍后不要乱出声，让你跟着其实也是不妥。好在门规中没有限制入门弟子外出不能有自家护卫跟着。多谢仙长。言罢，这大块头背着巨斧飘向了大葫芦后方。九九手指一点，大葫芦周遭的仙光缓缓打开一条缝隙。李长寿见状，不动声色地朝着旁侧走了2步，又从旁侧绕到了葫芦最前方，拱手问了句：“九师叔，弟子可否在您身后坐着？”怎么？你都100多岁了还怕生？过来坐吧。你师父说你是谨小慎微的性子，还真是没说错。李师兄，请坐此处。有秦玄雅主动起身，略带歉意地对李长寿一笑，主动向后退了2步。劳烦了。李长寿点点头，也不顾后面那2道略微犀利的目光，淡定地坐在有秦玄雅刚才的位置。这2道目光依然是来自刘燕儿和王琦，显然是对李长寿这般排外有些不满，应该是觉得失了他们渡仙门弟子应有的气度。李长寿自然选择无视。九九仙人继续御葫芦飞天，朝着北方行进。刘燕儿和王琦似乎是为了嘲讽李长寿，还特意去找宇文灵攀谈。然而宇文灵这魁梧大汉却是沉默寡言的性子，3个人之间好一阵尬聊，天几度被聊死。还是元清有些听不下去了，主动加入了聊天，才让氛围顺畅起来。李长寿却是看都不看后面，右手始终缩在袖口，一缕缕灵石在自己身周散着。决定亲自去北去泸州前，李长寿也曾经深思熟虑，并提前找自己相熟的百凡殿执事打听明白了。这次护送门人弟子过去历练的仙人，就是前几次负责这个方向的九九仙人。九九修行虽然尚不足1000年，但是实力非同小可，更有着一身厉害的神通，也有几件掌门亲赐的厉害法宝。据说自身修为境界更是已经接近了天仙境。正常炼气士成仙后的境界，依次是元仙、真仙、天仙、金仙、大罗、混元无极，这被称之为天仙道。更重要的是，九九是少数几位跟自己师父有点交情的门内仙人。李长寿原本觉得前往北去泸州历练者本身就是少数，有这位仙人护持左右，总比自己独自前往北去泸州要安全得多。只是不曾想，半路上突然出现了这般状况。用视线余光瞥了眼元清和宇文灵，李长寿的心底暗自思量，慢慢地闭上双眼。他却是无心修道，一直保持在随时可以出手施展风遁的状态。还好离这九师叔近一些，能多一点安全感。只抿了那么一小口，离着那边还远，误不了事儿，误不了事儿。葫芦嘴上跨坐着的酒仙人发出了一阵奇怪的笑声，抱着自己的装酒葫芦又偷偷地抿了一嘴，脸蛋儿顿时变得潮红，还意犹未尽地舔了舔嘴唇。果然啊，还是找一个理由离队，独身前往吧。老子在上。半日无话，日暮西斜，黄昏过，已是繁星满天斗。坐在这10多丈长的葫芦上，周围伴着飘渺的仙光，鼻尖嗅着淡淡的酒香。李长寿捧着一卷竹简，在那儿静静地读着。
其他几个人已经入定修行，包括坐在那最后面的宇文灵。九九双目半睁，斜躺在大葫芦前端，任凭风吹着自己有些乱糟的短发，模样确实与常见的仙子大相迥异，也可以说是个性十足。李长寿静静地品味着书简中所记载的道术，推演着道术如何运转，但他周身的灵识依然没有收回，持续监察附近10丈范围。因为之前有过刻意的警惕性训练，这对于他而言也并非是什么负担。一只酒葫芦突然出现在视线面前，李长寿面色凝重地摇了摇头：多谢师叔，弟子不善饮酒。切，无趣。九九翻了翻白眼，从葫芦嘴的塞子上跳起，坐在葫芦嘴边缘，轻轻地晃着全身最洁净的区域，那双纤细的小腿。打了个酒嗝，九九像是不经意地问了一句：长寿，你师父快成仙了吧？啊，渡劫应该就在3-5年间了。李长寿将书简放在腿上，注视着眼前这位九师叔。九九其实是自己入门之后100年中去过小琼峰的为数不多的几个人。九九叹了一口气，故意用一副老气横秋的口吻，背对着李长寿教育道：当年我们几个相交不错，可惜了你师父，本来资质也是不错的，但受了一次伤后伤了道基，到现在都无法补全。长寿啊，其实不要看你师父还没成仙，他对咱们斗仙门的道法理解都是不输任何千年仙的。师叔说哪里话，我师父一直倾尽所有教导我与师妹，对我们而言，师父便是父母一般。话说你修为怎么搞的？这么多年了才化神9阶，反虚都悟不透吗？本师叔刚入门的时候就听人说你们小琼峰坏了运道，这么看来还真是错不了。手拿过来，本师叔给你看看资质。我记得你入门时资质还挺不错的嘛，不是？可别真的是被那个糊涂师傅给搞糊涂了。李长寿顿时眉头紧皱，虽然眼前这个九九师叔是好意，但是这要是被接触身体来探查，对方更是真仙境的高手，自己用法诀隐藏的修为铁定要暴露啊。九九已经朝着他伸出了散发着酒香的右手，李长寿下意识的就往后挪了一下屁股。师叔，男女授受不亲，这恐怕有些不妥。男女授受不亲？这话谁说的？我听都没听过。我被炼气士追求的是无拘无束，逍遥于世间。俗世的那些乱七八糟的礼法，管那个啥？快把手伸出来！你莫不是修行出了什么差错？我记得你资质不是挺好的吗？师叔，这不太妥当。弟子前几年突然就有了与女子一接触就会浑身抽搐的病症。李长寿瞬间站起身，脚步转动，身形带出了2道残影，动作圆转如玉，直接出现在了有秦玄雅的身后，满脸苦笑地看着九九。